Hello， 大家欢迎回到我的 Vlog。 从布列塔尼回来之后，我们上了一天的课，然后又开始放两个礼拜的春假，所以呢我就边吃饼干边把我的该做的作业跟面试题目都弄完之后呢，我们就准备去乡下了。这要出发去乡下，开始我们的 Spring Break。我们要去的是一个叫做 Orbison 的小镇，然后呢它最有名的就是 WC， 就是那个地毯挂毯，就是挂在墙壁上的那种地毯。然后这个是Dan 他们家乡下的房子，所以就是他们度假的时候就会来这边。这栋房子有四层楼，然后就是我们总共是三个家庭住在一起。第一天的早餐呢，我就吃了几片吐司跟一个 cereal。现在画面中的这个是一个这边的特产，是一种蛋糕，然后就是很大一块，有一点坚果的味道，但是很好吃，然后外面那一层脆脆的。现在是下午，我等一下要去一个 museum， 然后我 finish my makeup， 耶，我头发长长了，我可以弄一个夹起来在后面的。我们度假每天就是差不多11、12点起床，然后吃早餐，然后下午1、2点再吃午餐。那如果我们又要去什么美术馆、博物馆，或是参观什么东西的话，都是3点，下午3点才会出门。我这个假日真的有很认真的把我这一本画画的，就是要画建筑物的书，画了很多建筑物进去。然后我们就去了一个，就是我们都到了小镇上。参观一下小镇，然后再去 WC 的美术馆。小喵喵超级可爱，看它那个尾巴，它真的很小很小一只，好像是 baby 的样子。然后我们就到了这个 WC 挂毯的那个美术馆，然后就看到了制作的过程跟一堆，这个美术馆主要是很多很大幅的
瓜摊，然后还有宫崎骏的，那好像是一个新的展览，就是总共有四大幅还是五幅宫崎骏的作品，还有一些年代比较久以前的作品。我觉得那些比较是我喜欢的那种风格。我发现挂毯的脸部表情好像是不好控制，我觉得他们的脸都长得有点好笑，就是人的脸，就如果你很仔细看的话，就会发现他们表情都很奇怪。然后其实我没有很喜欢宫崎骏这个系列，因为我觉得他的颜色太鲜艳了。我觉得我喜欢比较老的那些挂毯，就是因为他们颜色都比较淡，饱和度比较低。顺带一提，现在这个是阿凯特在开车，然后呢，法国的法定的开车年龄是，如果你16岁，你就可以就是在家长陪同的情况下开车，不用一定要等到18岁。但是如果你要自己开的话，就一定要18岁才能。所以他们有很多人很早就开始学开车了。这个是 Constance 做的饼干。Constance 真的超级会做饼干，他的饼干大概是我吃过世界上数一数二好吃的，就现在只有一间，我在南特找到一间美式软饼干要排队的，比他好吃，其他我觉得都不能比。我们晚餐就是吃沙拉，桌上有小黄瓜、玉米、草莓、蛋什么的，然后我们就自己拌在一起加酱吃。然后我吃沙拉，我不喜欢加酱，因为我不喜欢湿湿的。然后后来还发现那种起司加草莓酱拌在一起吃超级好吃，他们都觉得我很恶心，但我觉得超好吃。吃完晚餐，我们就去镇上一个很古老的电影院看一部电影，叫做《西多尼奥·扎邦》，然后它就是。是一个很有名的法国的女演员，然后是伊丽莎白·雨培她演的，那就是讲她是一个作家，然后她到日本的故事。这其实也不是一部新片，它好像是2023年的，然后是那种步调很慢的那种电影。我很喜欢看步调很慢的电影，因为我看电影的时候很喜欢欣赏那种电影场景什么的。我很喜欢这个，它是千层面。就是加菲猫坐在车那个，然后今天我们是要去参观一个城堡，一个古老的城堡。然后那个城堡是很有名的中世纪挂毯淑女独角兽的发源地、起源地，就是画面长这个。但是这个是复制品，这不是真的，真的在博物馆里面。然后这个城堡现在是有两个很可爱的老阿嬷在管理的，然后他们就真的很可爱，就是他们两个带我们导览，然后路上他们就会一直讲很好笑的笑话。然后因为人很多，他们就会分就是谁先带去哪里谁先带去哪里，他们的互动就超可爱的。现在这个是他们两个住的地方，然后这些水果他们是其中一个奶奶很喜欢收藏的，他全部这些全部都是石头，然后我们有摸超酷的，它很重，它就是很漂亮，这看起来很像真的水果，但它其实都是石头，然后它就是在收集这个东西。On vous l'expliquera, les personnes compris en cours. Il y avait les séries des 6 tapisseries de la dame à la licorne qui sont au milieu. C'est comme ça, voilà. Et au... Tiens chérie, je vais te le faire voir. 那个鸟超酷的，那鸟是以前的玩具，然后做的超级真，它唱歌超好听。这只狗狗真的太可爱，它长得太像娃娃了。就是我参观城堡的整个过程，全部都在看这只狗狗，它真的超级可爱，很像假的，很像 Jelly Cat。你看
竟然躺在地上，超可爱。他们在帮路上的脚踏车比赛的人加油。然后我找到了这个 Unicorn 的 Pancake， 很想要买来做做看，但看起来挺难吃的，有点可怕，就算了。然后这个，这是饮料耶，超恶心，我没有看过 Sneakers 的饮料。然后他们说要买这个蛋糕给我当生日蛋糕。我之前在台湾怎么找都找不到 Unicorn 的蛋糕，然后本来还想要客制化，结果这边超市就有了，竟然有薰衣草口味的酒，还很想买来喝喝看。法国光超市甜点就五花八门，然后我们每天早上都会有一个阿姨来帮我们煮饭，然后煮完她就走了，就是她会帮我们先煮好午餐跟晚餐。又是这个蛋糕，真的太好吃了。然后我早餐就是乱吃一些零食，我们去超市就买了很多他们跟我说一定要试的这边的零食。看，我找到了一个很像魔术师的披风。然后我们要准备出门的时候突然开始下冰雹，还有点像雪的那种，就是很怪，吓死了。然后今天就是去看一个又是 WC 的一个工作室，就是这整个礼拜的行程就是去看各种跟 WC 有关的东西，有工厂啊，染毛线的地方，染色的地方，然后还有什么画，就是设计的地方，这个就是设计的地方，这个超漂亮的，他做的设计都很好看，就是我喜欢的那种风格的那种。然后那个设计师就是镇上剩下少数的就是会这个的传人，很厉害。然后回家的时候就发现阿姨在做马卡龙，好吃是好吃，但是不漂亮，没有那个花边，没有我家费欧娜小朋友做的好看。然后晚餐就是吃牛排跟马铃薯奶油焗烤东西，你看超大一个马卡龙，可长得像个饼干之类的东西。然后又到了新的一天，今天早餐吃麦片加热牛奶，非常的健康。然后今天我原本会有个跟大学的面试，所以我很早就起床，然后很紧张，一整天都在等面试，结果后来取消了，谢谢他。反正早上呢，我就在打发时间，我就在玩数字连线的游戏，然后跟看阿姨煮饭。快点插播一个我妈咪传给我的影片，她说他们说这只狗长得很像我，绝对是太想念我的关系。喂，黄泽，你叫芝芝吗？接着我们又开始玩一个找巧克力的游戏，因为复活节就已经过很久了，不管我还是找到了一个，我超开心的，直接在那边大笑，不知道为什么就突然就是觉得找到了很开心，可能是因为我上次复活节其实没有真的找到，都是别人找到然后就是跟我讲。乡下的空气就是不一样，就是超级喜欢这种有森林的味道，因为我在台湾的时候常常露营，所以就觉得这种味道有种熟悉的感觉。然后呢，我们今天早上去参观了一个地毯的一个工厂，然后里面不能拍照，所以我只有拍一件艺术家的作品。他们这个工厂除了做 WC 挂毯还有做地毯，然后也有一些艺术家或是一些家族会来找他们就是客制化，很常有大家族会想做那种家族的那种 family tree 的挂毯，然后放在家里，但是 WC 这种就都很贵。然后下午我们就是去一个工厂，就是做毛线的工厂，跟一个染颜色染料的一个也是工厂，然后就看他们染毛线的颜色。这是一本他阿公新买的 Kurswas， 就是这个地方的 traditional 的 cuisine。 然后呢，他阿姨今天就煮了一个里面的绿色的汤，超恶心，我觉得味道是就是还好，但是颜色很可怕。
然后晚餐又吃牛排。这个礼拜我们就很常就是晚餐吃一块牛排，然后再吃一些阿姨煮的东西。这个地方蛮容易下雨的，然后今天我就花一整天坐在这边画这个从家里看出去的风景，我就闻了一整天森林树的味道，然后有时候下雨，有时候雨停，然后就听着下雨的声音，然后再听着我耳机里面的音乐，整个超级舒服。这台小火车不知道在干嘛，大概超级超级慢，然后这台火车真的超级超级小。这天下午我们还有去一个钻石博物馆，然后就有一些活动让我们拿着一个假钻石，然后去各种仪器啊，然后照看，然后还有听一些钻石的历史，跟它的场景都做得蛮厉害的，很真，然后所有的东西都可以翻翻看，就看到一些旧的账单啊，然后文件什么的，虽然都是假的啦，但是我觉得蛮好玩的。我们就完成一些任务之后，就是会得到一个密码，每个人都输一个那个号码之后，我们就工作人员就会帮我们打开一个百宝箱，我的中文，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在里面一人选一颗石头吗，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，不管，我选了白色的。刚刚前一个画面的那个我在翻的那一本书，就是我前天去的那个 Tapisi 的那个工厂，就是我说不能拍照的那个的他们家的目录。然后我们今天的点心是可丽饼，每天下午回家都有甜点吃，就是超级幸福。今天很好笑，他们锅子手把那个手把弄断了，然后又打翻了一个很恶心的绿色饮料，反正就是多灾多难，很多小朋友就是这样超级疯狂。然后我就终于完成了我的画，跟你们讲一个很好笑的故事，就我在这边外面画了一整天的画，然后叔叔阿姨们就出来看，然后就说哇你画的真的好厉害好棒，然后其中一个叔叔就把一个很古老很古老的画突然拿出来给我说，哎，那就是你看这边有点褪色啊，你可以帮忙做一下那个画作修复吗？然后整个吓到，然后呢我就跟他说可能没办法，因为我这个是水彩，然后他给我的是油画，所以我可能需要油画的颜料才可以弄，不然我就不能弄那个画，但是我深感荣幸。然后迪安刚从台湾回来，所以他就帮我带了旺旺，我其实本来没有很喜欢吃旺旺的，可是就来了法国就特别想念各种很台的东西。然后我们今天呢就吃了一个我们在超市看到一个 Korean 的 spicy 的instant noodle， 然后就想说看看有多 spicy， 这个完全不会辣，但是就是口味很寒吗，就是吃得出是韩式的那种口味，就是不辣有点失望。跟你们说我现在折的这个东西是我看韩剧学的，就是把那个折成三角形的样子，然后就可以把面放进去，就是让它放凉这样子，我觉得蛮实用的，我吃泡面都这样子用。然后我就在教刷了折那个台湾元宵节的灯笼，今年好像是龙的，然后呢我们就在整那个，他还拿着一个我还叫他做木头的橡皮筋的那种手枪，他说他是台湾人，很好笑。其实我们就一次帮六个人庆生，然后迪安的生日礼物是台湾菜的食谱，超好笑。我们就要走了，我们就准备离开，然后我们接下来会去城堡玩两天，就是去各个不同的城堡参观，然后就回南特。那这一集的 vlog 就到这边结束啦，大家拜拜，下一集城堡见。